大家好，我们呢上一节学完了横编，今天呢咱们就开始学习竖编。竖编跟横编道理是一样的，学会了横编，竖编就简单多了。竖编呢是从腿法和腰法上稍微有一点点的差距。我们来看，横编的腰胯是横着走，那竖编的腰胯怎么走？竖编的腰胯是前后走。好，咱们来回忆一下我们横编的注意事项左右摇摆，用游荡之力把编杆甩出去，收回来，甩出去，收回来。好，那我们竖编转胯的时候，一个胯固定，另外一个胯扭，腰胯不能来回晃，要有根。也不可以前俯后仰，也不可以用背压棍。那么肩膀有问题的朋友，再通过胯的一个甩力，逐渐的会释放肩部的不适。肩颈不舒服的朋友练这个动作可以缓解很多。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，明天咱们继续，点个关注哦。